全世界最北端的首都是哪里？就是冰岛的雷克雅未克，它也是冰岛的最大城市。因为独特的地理环境和自然景观，每年吸引着大量的游客。说起冰岛，这是一个自然景观非常独特，但也是很多时候要注意危险的地方。今天咱们就来聊一聊冰岛的与众不同之处。首先，我们来简单了解一下冰岛。冰岛，看这个名字就给人一种非常冷的感觉，而且是一个孤零零的岛，所以去冰岛的交通方式就是飞机了。当然要坐船过去也可以。靠近冰岛的时候，就能直观看到冰岛的地貌。那么冰岛到底冷不冷？别看名字很冷，但是受到大西洋暖流的影响，冰岛的冬季温度并不是很低，平均零下2度左右，而夏季的温度也不是很高，大概在7到20度这个区间，所以整体而言，冰岛是非常凉爽的，而且夏天很可能还要开暖气，尤其是在一些小的城市或者北边的地方。不过冰岛虽然是个岛，地热资源非常丰富，所以一年四季暖气非常充足。但是当你在使用热水的时候，可能会有一股臭鸡蛋的味道，不要慌张。正是因为冰岛的地热资源丰富，所以它的热水就是天然的温泉，含有硫化氢，就是这个味道的来源。然后就一股臭鸡蛋味，还有那个硫化氢。说到冰岛的水，这个水质确实非常不错。一般在欧洲大陆的水都很硬，水垢很厉害。一般咱们习惯喝热水的，多数都是过滤了之后再把水烧开。而在冰岛，我发现这个水垢几乎没有。一开始的时候还去超市买瓶装水，后来发现它这个水质确实很好，所以要去的小伙伴直接用自来水烧开饮用就可以。都在喝这个水。冰岛这个名字怎么来的？根据资料，这是说当初的维京人登上这个岛屿之后，精疲力尽之余，又发现这一片整个都是白茫茫的冰川，就感慨这里真的是一片冰雪之地啊，于是就叫它为冰岛。当然还有一种说法，就是冰岛的原住民刻意这么说的，因为冰岛整体都还是绿油油的，并不是所有都被冰川覆盖，其实还是挺有生机的。但如果告诉别人，大量的人就会涌进来，于是为了减少移民量，就取名叫冰岛。而在不远处有一个被大量冰雪所覆盖的岛屿，他们把这个岛屿取名为格陵兰岛，就是绿油油的岛屿。这样呢，就把人们都引到那个岛上去了，就没有人跟他们争夺冰岛的资源了。虽然这只是一个坊间传闻，但是也给这个岛屿带来了不少乐趣。冰岛的官方语言是冰岛语，英语通用，大部分人都会说几句。冰岛是申根国，申根区的国家可以自由进入，但它不是欧盟，也不是欧元区，用的是本地货币冰岛克朗。冰岛也是北约组织的成员国，但是冰岛是唯一没有常备军的北约成员国，国防事务主要由海岸警卫队负责。在2006年以前，冰岛跟美国之间有保护协议，但是后来美军就撤出了冰岛，撤得也非常快，之后就没有美军驻扎了。在2008年的时候，冰岛受到金融危机的影响，整个国家几乎破产。现在那场金融危机留下的印记就是岛上没有麦当劳。最早的时候冰岛是有麦当劳的，但是因为金融危机的影响，麦当劳的成本非常的高，因为大量的原料需要从德国进口，最后被迫关闭了所有门店。但是冰岛的肯德基至今依旧还在。接下来我们来了解一下冰岛的与众不同之处以及各式各样的注意事项。首先就是重新定义大城市。在冰岛怎么看这个城市是不是大城市？有一个方法，就是看有没有红绿灯，有红绿灯的就是大城市。红灯是一颗爱心。冰岛2座最重要的城市，一个就是首都雷克雅未克，第二个就有北方首都之称的阿克雷里，而中间的科帕沃育尔、哈布纳菲厄泽基本就是在雷克雅未克都市圈，这也是冰岛最大的都市圈，可以理解成大雷克雅未克。那有多大呢？冰岛全国的人口大概是39万人，而将近2/3的人都在雷克雅未克都市圈，
就是20多万人聚集在这里。而且长年以来，从历史上来说，冰岛与外界的走动并没有那么频繁，尤其是一些小的地方，邻里之间基本都认识，一个镇一个村可能就几十几百人，上千了不起了。所以在冰岛谈恋爱的话，首先得看一下是不是亲戚。第二就是要小心驾驶。冰岛旅游，很多人会选择自驾、环岛游，或者说环黄金圈，尤其是在夏季，因为有极昼，24小时天都亮着。即使没有极昼，天黑时间也非常短，非常适合开车。但是在冰岛开车有很多要注意的地方。首先就是速度。环岛的时候，冰岛的道路限速一般都是90，但是很少有监控，而且路又好开，景色又美，所以一不小心就超了。但是没有关系，记得要减速，千万别上头，觉得无所谓，油门踩到底，因为很有可能哪个地方就有测速。即使没有测速仪，可能冰岛的警察会拿着测速仪悄咪咪地躲在某个角落，你一旦超速就会被逮到。这个时候也不要慌，根据超速的多少来交罚款。根据一些网友的经验，现场交罚款还可以打个7折。当然，注意车速不只是因为罚款，更重要的是冰岛的路况变化非常的大。我自己就经历过，一路开车风景非常好，到山上的时候有雾，然后雾越来越大，能见度非常低，你只能用非常缓慢的速度行驶，而且对面时不时会有车过来，所以一定要小心谨慎。那个时候我记得是非常慌的。不过那个地方后来雾散了，上去看了一下，这是电影《白日梦想家》的一个拍摄地。这边这个公路完全是在雾里面啊，然后这就是瀑布，在这儿看得出来吗？滑板滑下来，旁边正好有瀑布的地方，可以拍照打个卡。说到拍照打卡，冰岛有非常多适合拍照的地方，但是拍照一定要注意安全。这也是我觉得在冰岛旅游最需要注意的地方。因为在欧洲很多地方景色很美，但是它没有一个像国内那种景区的概念，所以游玩的时候感受非常自然，但是相应的保护措施基本没有，或者说很少。冰岛尤其是这样，每年都有因为拍照出片而产生的事故。冰岛的相关部门，或者说欧洲很多国家也一样，他们最多立一个警示牌，不会做太多措施。他们的理念是体验纯正自然的景观是更重要的，确实这个感受也不错。所以这个时候一定要自己对自己负责，尤其是从国内来，因为相比而言，欧洲的很多景区确实比较原生态，所以看到一个美丽的景色，走过去先要注意安全，其次在安全的情况下再摆好出片的造型，不要只为了出片而疯狂。冰岛有很多悬崖峭壁，很多峡谷，还有著名的黑沙滩，因为黑色的沙子再加上这个水汽雾蒙蒙的景色，很多人在这里拍照，就是因为是沙滩觉得没什么，所以很多事故也就因为不注意而发生。这个沙滩有人也叫 Chinese Takeaway， 就是因为很多国人过来旅游，用很多方式来出片，一不注意一个浪过来就卷走了。在这个地方卷走，捞不捞得到还不知道，所以出门在外一定要注意安全，一定要注意美美的照片的前提是人身安全。说了一些严肃的话题，咱们来聊点轻松的，就是在冰岛的吃。冰岛的渔业整挺好，能跟英国打得有来有回，或者说让英国节节败退，所以冰岛的炸鱼薯条能够改变你对这道菜的刻板印象，因为它的鱼是用鳕鱼炸的。我不知道英国的传统炸鱼薯条用的是什么鱼，反正冰岛的炸鱼薯条吃了很多次，都充满了鳕鱼的鲜美，而且大部分店面的薯条也都很好吃。另一个就是冰岛的羊肉汤，冰岛的羊也非常有名，它的羊肉汤一点都不膻，尤其是旅途中外面比较冷，进餐厅喝一碗热腾腾的羊肉汤，这感觉确实很舒坦。其实冰岛还有很多可玩的，比方说报个团去冰川徒个步，感受一下这个独特的地貌，下面是冰，上面黑黑的是火山灰。还有就是去观鲸，现场去报名，然后坐个小船开到海里面去看鲸鱼。当然这个之前要做好晕船的准备，因为这个船非常的晃，很多人会吐啊，别问我怎么知道的，我吐了。还有可以报个团去海钓，鱼非常多，钩子上都不用鱼饵，直接把钩子往下放就可以了，然后鱼咔咔就上来。钓的非常多的就是鳕鱼，然后在现场船员就会把鱼烹饪一下，非常的新鲜。这个还可以，这个不晕船。好了，冰岛还是有很多值得探索的地方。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下期再见。